假如我们站在外太空，以每分钟1000年的速度观看地球10000年来的变化，在10分钟里，我们会发现什么？我们对地球做了许多不该做而做的事，但我们只有一个地球。过去250年来，人类科技文明飞速发展，人类享受了历史上最便利的文明生活。1750年，工业革命开始。1832年，第一部发电机诞生。1860年，第一部内燃机问世。1863年，第一部汽车问世。1903年，第一架飞机试飞成功，大量使用石油。1906年，第一部收音机诞生。1915年，第一种抗病毒药剂诞生。1929年，第一台电视诞生。1942年，第一座核子反应炉诞生。1943年，第一部电脑诞生。1969年，第一部印表机问世。1972年，第一部行动电话诞生。1974年，网际网络诞生。1997年，无线网络问世。2007年， iPhone 诞生。文明生活的背后是巨大的自然资源耗尽，石油、矿物、水、森林、生态失衡，以及高度的环境污染、二氧化碳、化学毒物、电磁波。人类享受高度文明所付出的代价是气候异常、自然灾害不断。2012地球环保的关键年是毁灭，是重生，还是文明共生？地球有温室效应，人心也有心室效应，你的心能影响整个宇宙。I am sorry， 忏悔可以预警，行动能够改变，让我们一起用爱
拯救地球 Love with them, Save the Earth。